黑轴22284@tmail.com 以我想要的鞋子。我想发明一双鞋子，只要穿上它就能跳进书本和故事中的人物一起学习玩耍。穿上它，我能跳进小人国成了大力士。穿上它，我又能跳进大人国成了象马。一样小的人，我多想发明这样的鞋子。二，蝴蝶在读香喷喷的报纸。清早，一只花蝴蝶停在窗前的红花上，它停了好久好久。弟弟说，小蝴蝶是在读一张香喷喷的报纸。我问，报纸上说的是什么呢？弟弟说，应该是个十分好看的童话。我问，童话里说的是什么呢？弟弟说，对不起，我不认识他们的字。第一篇文章描述了一个人想要发明一双能够带着人们进入书本世界中的鞋子，让人们可以像故事中的人物一样学习玩耍。这是一个富有创意和想象力的想法，展示了人们对于虚拟现实和互动体验的渴望。第二篇文章则是以一个花蝴蝶的视角，描绘了它停在花朵上看报纸的场景。虽然弟弟猜测报纸上可能写着童话故事，但是由于蝴蝶不认识字，所以并不知道具体内容。这个故事表达了语言和阅读的重要性，以及不同生物之间交流的障碍。什么是第一篇文章的主要内容？答：第一篇文章的主要内容是一个人的想象和创意。他想发明一双能够带着人们进入书本世界中的鞋子，让人们可以像故事中的人物一样学习玩耍。第二篇文章中的花蝴蝶停在哪里？答：花蝴蝶停在窗前的红花上。弟弟猜测报纸上写着什么内容？答：弟弟猜测报纸上写着一个十分好看的童话故事。花蝴蝶读报纸时遇到了什么问题？答：由于花蝴蝶不认识字，他不知道童话故事的具体内容，所以他无法理解报纸上写着什么。